的民间的艺人，为了这部影片更加声音丰富，做了一套鸽子唱，请了100多只鸽子，那个带上这个，它要群飞啊，这个鸽子哨一群飞起来，这鸽子带着鸽子哨的鸽子，它才不觉得累。你要一只鸽带一鸽子哨，它不飞了。所以我们也研究这些动物的心理，然后做了一套。天下最好吃的金堂葫芦是第一，我要出个角啊，今天得拿金堂葫芦当饭吃。这段声音效果出来，让导演彭凯波对魏俊华那是赞赏有加。他称赞的不只是魏俊华，而是整个拟音行业。这意味着从那一刻开始，拟音也可以在电影前期的拍摄当中。八字算命术，雅称八字命理，是基于生辰八字推断的一门占卜术。向大家推荐一位研究八字命理21年的道长，擅长八字算命、居家风水、平福法事。道长微信20882988。一题之句。尽管魏俊华是半路出家，可是他功课学的扎实，还能够创造性的完成拟音制作，这让他在拟音这一行里边越做越好，越来越有影响力。导演张艺谋甚至称赞魏俊华是我们的国宝。魏俊华可不仅仅是在国内影响力的巨大，就连国际大导演斯皮尔伯格也说，除了好莱坞的2位拟音师，我最欣赏的就是中国的魏俊华呀。面对斯皮尔伯格的夸赞，咱们的魏俊华在专业上也给出了回应。那是在2012年，斯皮尔伯格执导的电影《战马》在中国上映。人常说外行看热闹，内行看门道。就在咱们的观众都沉浸在跌宕起伏的剧情当中的时候，魏俊华却在思考一个专业上的问题。让斯皮尔伯格他总制片人做的这个《战马》这部影片，我觉得呢，他在某种情况下，他的声音的设计确实是有他的特点。我看完以后，我就觉得，我是一个音响师，我对他的影片的理解，像他那批战马跑的那个铁丝网里边那些东西，如果要是我做的话，我还会觉得这里边有更多夸张的东西。还是挺好的，但是就弹那个，就最后戏到高峰弹那个铁丝网的时候，缺少点就是这个马一冲这铁丝网唰，再一个这个铁丝网，它弹的真是铁丝网和铁丝网相碰那个较劲的声音，再做出点这戏更。这是我是做这个行业的人敢提出说这个问题。时至今日，魏俊华已经从事了几10年的拟音工作，在他的推动之下，现在的影视学院已经专门开设了拟音课程，他还被中国传媒大学特聘为讲师，能够亲自登上讲台，为年轻的学子们讲述这门声音魔术的技巧。魏俊华感到不耻，他坚信中国的拟音事业一定会有一个辉煌的未来。